当你独自一人想静静的时候，不如看一集解压的雪地露营，它是失眠者的福音。看完之后，保准你能睡一个好觉。我猜此时你手机电量在58%附近徘徊，还没躺下的请吱个声。接下来再把右脚搭在左墙上，跟我一起走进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当得知暴雪席卷了北部森林的时候，老王早就提前准备好了行囊，他要在这场暴雪的中心搭建一个帐篷，然后体验一把外面狂风暴雪，小帐内却能温暖如春的感觉。老王的49号大脚只需踩踏168下，松软的雪地中间就出现了一个5平米左右的平面。他先把帐篷平铺在地面上，接下来就是把帐篷杆进行拼接。外面的雪越来越大，老王也越来越开心。他非常喜欢下大雪的天气，一会如果能躲在温暖的帐篷里，看着外面的大雪，这对他来说就是最幸福的事情。此时的雪里面掺杂着碎冰，这可能是一种不太好的预兆，今夜的温度可能会非常的低。当帐篷撑起来之后，他就把防风绳牢牢地斜插在雪地上。进入帐篷之后，他先把底下铺上一层防潮垫。背包里面的装备可以让帐篷升温30度以上。不过现在的雪越来越大，而此时面临最难的问题就是寻找柴火。当一棵枯萎的大树出现时，老王直接就用锯子沿着中间锯掉一半下来。锯下来之后，老王抱着大树的另一半就跑了。他在帐篷门口对木头进行分割，冻僵的木头给老王的分割增加了难度。好在这个木头内部密度很高，里面并不潮湿，有一些原木，很轻松的就可以用手掰成柴火来使用。此时的雪里大部分都是碎冰，老王现在需要尽快的把柴火拿回去，把火点燃。就在他刚进入帐篷之后，一场巨大的风暴来袭，大风带着冰雪席卷了老王的营地。风雪过后，这里仿佛成了白色的世界。这场风来得很快，短短的10几分钟，就让老王的帐篷上面积压了一层厚厚的雪。大风过去之后，老王把帐篷上面的雪全部清理干净。帐篷减压之后，老王也终于可以开始享受最美的露营生活了。他先把柴火放进壁挂炉，柴火上面放了一些油，把火柴放上去之后，火很轻松的就点燃了。壁挂炉点燃之后，帐篷内部开始慢慢的升温。老王也把身体靠近火炉旁边，用壁炉带来的暖气缓解他僵硬的手脚。这里水源非常简单，打开帐篷，在外面抓一些雪，再把铁缸放到壁炉上面。当雪放入铁缸之后，壁炉的高温瞬间就能把雪煮成滚烫的开水。泡了一杯绿茶之后，老王打开了帐篷透气，外面的雪还在一直下，现在帐篷内已经非常暖和了，而老王也要开始在这冰天雪地里制作今天的晚餐了。铝锅内的雪煮开之后，他放进去了一些蔬菜和熏肉。这顿晚餐没有特殊的调料，但是锅内的食物煮开之后，竟然散发着一种非常清新的香味。食材全部煮熟之后，他把面条也放了进去。当面条把所有蔬菜和肉的汤汁吸满之后，老王迫不及待地尝了一大口。现在的外面已经开始结冰了，大雪又开始从天而降。而老王却幸福地躲在帐篷里，靠着壁炉准备美美的睡觉。